哎呦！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手。马上我们去修个空调漏水啊，是个天花机。这家伙，人家说这个屋里跟下雨一样。你这是修漏水吗？你这怎么还主板、水泵啥都带了？你这是修漏？你这出去一趟好像是要整2-3K 呀！哎我的，哎呦我天！打不了。他桥里面给偷窥。头盔？为啥？你怕被打？现在不漏了吗？视频你要看到了？视频看了。这视频里边漏的是很多，跟下暴雨一样的。你这不漏了，这几 K， 你这几 K， 你这搞完全几 K。完了。再说。是。你说他昨天滑滑的，这现在又好了，是不是有一坨那个灰尘把那个棒给堵住了？有可能。我这他这个昨天晚上漏是一直漏的还是什么？反正这两天，昨天漏是漏的最严重的，前面几天漏是滴答滴答。哇，昨天像跟水帘洞一样的。看一个水帘洞一样的。我给你拍的视频，你看到了？看到了。以前是这边零零散散的滴答滴答，1秒钟滴个2滴，1秒钟滴个2滴。哇，昨天滴的太猛了，我说滴个2滴我就算了，没找你。看这个哪有水呢？你别吓我！哎呦，快！哎呦喂！哎呦！人家专业的你。哎呦！它里面有凹槽，它肯定积水了。漏水，它这个因为它时间长了之后。对，时间长了这种空调，确实。啥情况没说？他做事不看人，还有的人他直接说修不了让你换。他孟师傅做事可以的。他做事真的可以。可以，这个大家都认同的。是不是里边太脏了？没水。你马上拆开检查哪里？检查水泵。你怀疑他那个水泵那边脏了是吧？啊？你把它整个都拿下来。慢点。哎，好嘞，谢谢。大哥个头高，我接一个。啊，还有桶啊？那边有水。水泵是好的。水泵好的。对。装起来，先装起来吧。好，行，就先这样吧，先把它弄起来。现在要用，等会儿要上客人了，就这样。然后这一期的视频呢，我们也就到这里啊。这个它就是水泵啊，水泵这个堵住了，这个有的时候啊需要这个清洗，但是没有及时清洗，导致了它那个灰尘累积的比较多啊，那个水泵不小心可能就堵住了。但经过孟师傅那么一捣鼓呢，它也不漏了，然后先这个凑合用着吧啊。最好的方法呢，还是整机把它清洗一下。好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